各位的膝盖要准备好哦。如果你们要走2个地方的话，真的，现在已经有感了，膝盖有感。哎，小师弟你在干嘛？哦，我在绑登山条。哦，哪里的登山条？看一下，娇小矮山俱乐部。哦，有没有？这不是娇小矮山俱乐部吗？对啊，你看它旁边，逢甲 EMBA 他们学生哦，刚好绑在旁边做一个对应，做一个对应，我也是很年轻的热血，没错，记录，记录一下。只可惜山顶没有。山顶忘记了。OK， 没关系，但我们这边有记录。各位看到这个哦，就是我们新年新走着走着，我们已经走回来蝴蝶谷瀑布跟唐麻丹山的岔路口喽。3.5K， 走了啊，来回差不多1.5小时我。们大概是从这里走到这里，然后现在要走到这1.5小时，我们下去休息1个小时再上来。好好享受。对，换我们享受。还好我们先去上面，下来这里。等下应该就走我们了。应该是爽。爽看到这个了没有？哦。诱人眼睛没有？这就是它完好无缺。各位主人丢下它了。各位，山林请不要留下垃圾。对，请维护自己的孩子。对，没错。 OK。这里没有绑一条吗？好，好，贾斯汀，动起来。每到一个岔路就绑一条。我慢慢小。小鱼绑吗？我绑小鱼也要加入我们山野人生留着。历史性的一刻，各位。两个都是红色的。哎打一个结。搞不好那个也是娇小的，我看一下。我刚刚怎么红红的？啊，不是啦，这个是台南市的 OK， 如果有那个起笔，我们这边可以写山野人生。然后几月几号的。对吧？可惜没，下次。还有机会的。好，这里也有了我们娇小矮山的足迹喽。耶！ OK，嗨，我们山回来了。对，终于那个三角点回来了。对，真的。你们还要上去吗？我们不上去，现在上去有点太晚了。因为 OK，蛮久了。你们下去，我们也走快1个小时。对啊，你们这样就所以你们脚程比较快，年轻人。没关系啊，我有心理准备了。这个水毕竟是在下面嘛，所以切溪谷是很正常的。午安，各位可以看到呢，沿路啊，这些树木有的是断的，然后倒的。看来前阵子好像是经过那种雨很大的天气吧，对，那个气流刚好来，所以这边会显得稍微乱一点。哇，这个好酷哦！一个门有没有？哇！太厉害了，天然的门。哦，各位注意哦，又有人被那个主人遗失了。啊，请顾好身边的孩子。哎，这个山境变得非常的童话世纪。还有1公里。哦，没想到这样的一个边坡也可以成为登山步道。开辟这条路的人真厉害。哦，终于有山了。从这里可以看到呢，好，从左边嘛，这个山形这样排过去的话，最近的应该是东卯山，我们就是看不到，可能被遮住。然后再过去就是乌窝尾山，再过去可能就会有烧来山。烧来山可能是南崩的部分，对，哇，然后就这样子层次的堆叠过去，有没有？
哦，这些都是很有名的终极山哦，超漂亮的，很像一幅山水画。哦，木搭的桥，走起来真好玩，仿佛钢琴键，黑键与白键之间的演奏。哦。水深越来越近了，哦，哒啦！哇，看到那个溪水了没有？迫不及待了，想要下去了。哇，呜，哇，这一段要特别小心了。崩塌地耶，小鱼慢慢走。急不得，下面就是溪谷哦，而且这个碎石，而且松落的，加上湿土，这个一定是陷阱。看，哪个是陷阱？那根树木，小鱼刚刚撞到头了。哦，你要不要也撞一下？不要。前面好像有一个告示牌，丰溪护渔公道。禁止钓鱼。 OK， 禁止钓鱼。我觉得这座比较好玩，好玩吗？因为它有瀑布，不同的地形让我觉得很刺激。我觉得一定要来看一看，为什么那么多？对啊，对，这长的是因为有2个点，那边长的是只有1个点。哇，各位，右边的这个山谷，在山谷下面哦，相当神秘，仿佛这里聚着什么样的猛兽在这里呢？哦，探险的感觉出来了，哇！ 这里有2条路哦，那听他们说上面好像是关瀑的，然后这边是可以直接到溪边，那我们先上去看看。木阶打造出来的步道，哇，水质多么清澈，太厉害了！ 我的手现在颤抖着哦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我太兴奋了。赶快下去。走，是这边吗？对，没错，走到底，走到底就是瀑布。 OK， 没错。大家，刚刚那个好像是下游，那我们现在就是往上游走，上游才有瀑布。小鱼兴奋吗？兴奋啊！我已经兴奋1个小时了。我到这边才兴奋。还有水。 对啊，我现在想赶快跳下去。那边上去只有观景，没有办法弄到，你要从这边过去。 OK， OK， 好，没问题。OK， 谢谢。好，碰水！各位不要太兴奋，虽然已经碰到水了。来不及，傻笑。车钥匙。
怎那么多人吃东西啊？各位，那个孩子骂掉。对，要记得哦，不要把东西放在这。小鱼很兴奋，贾斯汀更兴奋。好像绕过去才看得到。你刚刚让我帮你拿。我先好了，我先。小心哦。各位，我先带头。看一下啊。哎，这。来，好，可以吗？可以，再踩2个就过来了。OK。妹妹，这里好不好玩？好玩。OK， 好。我来这边更开心。还没有看到风景。哇，这个才是知名地标。蝴蝶谷，耶！对，我们要来好好享受一下。各位，我们的勇士们已经兴奋不已。好，他们要先去看蝴蝶谷瀑布的真面目了。这个壮观的风景。等一下。Oh my god！ 哇，这里更壮观。大自然的力量是多么的惊人。真的，各位，我们静静这样欣赏。好好让身心放松。我的心融化了。融化了。随着这个水这样子化下去。啊，很舒服。刚刚的辛苦都值得，都值得了，真的。对啊，如果我们先来这里的话，那可能我们就没有拿登山了。对啊，就一路头到顶，累得要死。而且对啊，在那边就待了很久。对啊，对，就离不开了。上一个
哦，泡脚好舒服哦，好像小朋友哦。这里真的很舒服，各位，来唐麻丹山的朋友一定要来这里。对啊，就几次他不行，大家都聚集在这里，不晓得是在开什么 party 哦，好多鱼哦，超多的，为什么不晓得全部挤在这？来，可以啊、为什么？乌鸦，乌鸦哎！我操，这里竟然有乌鸦哎！神圣的象征。哇，飞进去了，在日本。完全不怕人哦！干！
蓝腹雀，它生气了。我没想到竟然是这样。被骗了，真的是不可以小看任何一座山。对，好，我们到了岔路口了，再右转一下下就到了。回来啦回来了， ，OK， 要右转哦，不可以走错哦。 OK，右转。走错就没有车了哦，对不用摸黑下山了，天还是亮的。现在已经6点半了哦，天还是看得到的。对，暑假到了。看来手电筒用不到了。我等一下还是用得到哦。对啊，挺好的。哇，仿佛回到了童年。为什么？这样吗？以前教室外面蝉都是这么吵。原来是这个童年。哎，然后那时候就要放学，急着回家，就很开心。吃肉，这肉肉，吃肉肉，吃肉肉，爬山完就是要吃肉。没错，我们要吃肉，吃鲑鱼，吃牛小排。哦，你这样讲我都觉得饿。我听了也好饿。好想喝果汁哦。哦，个汽水、可乐、可乐一定要喝可乐。可乐糖果冰、牛奶冰、奇异果汁、吃了那么多。乌梅子酱，乌梅，那个不要。对使用者付费哦。对，不要贪小便宜。没错。那你要登记一下吗不用吧？ ？OK。这搞不好都是那个就是都不是今天的。哦，我啊，不然我登记一下。哟，下山，耶！爬完了。对，很荣幸呢。今天古关第7雄，我们也是天黑下山，没错。然后今天又有女来宾，对，很厉害哦。对有朋友们坚持到现在。对，对，再次破了纪录，对已经爬了好几座天黑的山，对，今天又爬了一座，努力不懈。对，继续加油。好，先说时间好了啦， OK，好不好？上山呢，我们花了2个小时，登山口看板那里到山顶2个小时，然后下山到蝴蝶谷1个小时半，然后再从蝴蝶谷回来到这个看板，也是花了1个小时半。对，时间仅供各位参考。那路途中我们还是有聊天啊、休息，然后摄影，然后吃午餐。会多一些时间，没错。还剩下5座嘛，对不对？对，还剩5座。好，小鱼剩6座。我不会，你们爬过了我就不会去爬。除非你要陪我爬第2次。再说。有可能哦，有可能。可以。叫哈比再去一次。OK， 哈比被 Q 咯，很萌哈比哦。对啊，看看体力会不会有差。然后还突然密我。对啊，搞什么哈比？不要这样，下次就揪你了。对啊，下次就揪你。可以这样讲吗？没关系。OK， 那今天呢，山野人生学人生嘛，总是要学一点什么东西。没错。小鱼，你有学到什么吗？如果真的想要来爬山的话，真的不要再等，不要犹豫。哦，我觉得有机会来爬，就赶快来，把握时机。要不然犹豫下去真的是根本就不会来爬。就可能朋友都没空了，对，就很难再揪了，然后自己又有困难，对，有些山不适合一个人。对，没错。觉得还好有来。在影片里面看到的瀑布啊，比我们亲眼看到的还要小很多。对，你真的亲眼看到才会看到那种壮观。对，对，人生那么长，上来体验一下。对。体验了之后，顺便就爱上爬山了。
真的，我们山野人生拍影片呢，也是为了发扬这些山啊他们的特色，然后他们值不值得爬，想要介绍给你们。对，我们的最终目的是这样，也希望你们可以真正喜欢上这些山。哦，好，欢迎加入，欢迎加入，我们今天这位女来宾真的很厉害，很厉害就是，太厉害了。愿意跟我们一起来爬终极山，而且还完成了，嗯途中都没有叫苦。没有叫苦啊，可是真的很累，因为我已经半年没有爬山了，所以我也是觉得说还是要垫垫自己的体力。我现在热身，如果是要爬这种长白单山的话，最好是先去多多跑步、多多运动，把自己的体能练起来，再过来。没错，哇，虽然说是古关七雄的第7名，可是那个难度也是不是普通人可以负荷的。更何况如果你爬完，对你爬完主峰还要再下切到瀑布的话，我真的觉得会想死。对，可以了解。各位听到这是最真实的感想。对，对，只要来爬山的每个人都很好。对，确实。大家都是爱山的。今天也是啊，遇到走路遇到都会说，哎，好，加油，你好辛苦了。真的，善良的人，爬山最美的除了风景以外就是人。真的。还有狗，还有狗，还有狗，哦，狗很屌，狗超可爱，超级可爱。OK，下次继续。耶！山野人生学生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然后开启小铃铛，开启小铃铛。下 OK，次见记得拜拜。拜。